在职场上，老板和员工的相处模式呢，是一门大学问。是，那么如果你是老板，你希望跟员工之间有怎么样的关系呢？是比较言听计从的，还是希望员工比较有主见的？说到这点，如果我是老板，我想应该就是平起平坐嘛。如果有建设性的意见，就有话直说啊，我很希望听。他说你的财富也跟他平吧。不行。不过这个有听说现在的年轻人，所谓新时代的员工啊，好像比较难管理。到底怎么一回事呢？他们对工作、对老板有什么不一样的期许？当新时代的老板遇上了年轻的员工，管理的方式有哪一些不同的地方呢？我们欢迎棚内的两位嘉宾，首先是 Vivid Tree 创意与后期制作公司营运总裁李云飞，你好。你好。以及启东电缆私人有限公司市场及人力资源部总监于念华小姐。两位老板本身都很年轻啊，是，我们刚才说到这个员工的管理上，新时代你们肯定有很多年轻的员工嘛，哈，会不会有一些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吗？从我开始啊，对，我相信近几年来有，我也不算很老嘛，所以我没有真正有很多老员工。我觉得现在新一批的年轻人其实想要的就是老板多跟他们沟通，聆听。然后也要稍微有点耐心，帮他们解决问题，因为毕竟现在年轻人冲劲很大，他们就是想要做好的事情，所以变成说我们的风险也稍微比较大一点，所以在这不同的领域里面，我们也要帮他们监督一下，不过他们就是要有挑战，因为在公司里面是有三大东西我们一定要做到的，一就是说事业有发展，员工事业会有发展，项目要有挑战，合作精神也要有，所以你打的这三个名号的话，希望以后这些年轻人会知道，我们给他们其实还有好多机会。是双向沟通，这是你强调的。念华呢？其实我们公司来讲的话，一路以来都是一个以人为本的一个理念，所以这方面倒没有说特别的一个变化。但是呢，我自己会注重三样东西，第一个是看这个员工他本身的强项是什么，因为有些是就是在某些方面，对某些方面，像辅导方面比较强，或是他专业知识方面比较强，所以这方面都是要先去看，他的强处是在哪里，怎么让他有这个机会去发挥。那第二个呢，就是他的意愿，个人意愿，因为有些人他们会很想就是去辅导他人，那去管一个团队，但是有一些呢就觉得这是一个负担，所以他们的想法这个是很重要的，叫多沟通多听。另外一个呢，就是公司要给予他们这个平台，能够发挥他们的强项跟意愿。打个比方，如果我们把一个员工升起来，升到就是提升他的话，可是你不释放出相当的权力让他去操作，那他就算有这个意愿，有这个强项，也是不能充分发挥自己。也缺乏积极性哈。因为我也知道两位老板同时这个也给员工很多的机会，增进你们跟员工之间的感情，对吧？像念华在公司里有一个俱乐部哈。是我们什么样的俱乐部？其实那个是我去年就是一个小小的实验，就是我当初我是觉得其实蛮多的问题在出现的话，都是因为沟通这一方面，所以我们在工作上希望给予他们一个就是跨部门的平台可以沟通。但是呢，除了在公司以外的话，我们也要看就是工作以外这一方面有一些娱乐方面给他们这个平台去多交流。所以我们去年就开始实行了一个就是 recreation club， 你刚刚讲的那个俱乐部，康乐俱乐部，是就是我们从我的那个定义就是要各部门的人都一起参加，就是都有个代表，所以这个组本身大概六个人，那他们就去想各种方式怎么去玩联络感情啊，去联络感情。所以去年我们去了那个圣淘沙，去他那个 adventure cove， 就是去玩水活动。也去了一个那乌节路，就是一个游戏的一个场所。那这个对我来讲，就是除了跨部门能够在那个平台交流，也是一个我跟大家能够交流的平台，也是一个很好的机会，是很好的机会。因为尤其我们有些员工是做晚班的，
就平常很少机会能够跟他们相处，能跟他们接触，这个对我来说就是一个很好的平台。是云飞呢，私下工作之余会跟员工出去吃饭什么吗？我们当然没有他的所谓的俱乐部，因为地方没这么大，我们把新加坡整个新加坡当作是俱乐部，所以都根本跟云飞跟员工都是在一起的，都是是吧？对，都是有说有笑的，多数时间我们都会一起吃饭，就是说可能晚餐一起吃，因为有时候他们需要加班，所以我们就会跟他们一起去吃饭，增进多点感情。或者是说我们打包回来给他们吃，这个我相信都还蛮普遍的。可能在几个月之内，我们可能会带他们去唱歌这些。然后每年的话，我们都会主办说出国旅行，让他们的团队精神更加强。没错，我听说云飞还帮这个员工求婚啊，不止吃饭哦，他的终身大事你也要策划。对对对，因为之前有一位同事，所以有我们的一个手将说他要结婚，就是这样求的就算了。我就说不行啊，因为女人的终身大事，所以你其实要把它做到漂漂亮亮的。我就开个玩笑说可能不然我来弄，你做了这一个5到10年他可能不会再要求你多，反正更省是吧？对啊，对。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大家应该都会想到一个问题，就是老板跟员工的关系啊，都说要好好沟通，这个没错，好好建立。可是会不会反过来太好了之后会不会有负担呢？念华你觉得会不会太距离太近，他越界了怎么办，爬到你头上来了。我觉得这件事情呢，就是我是这么看的，我觉得当然关系会很好，尤其我们是一个家族企业，所以对我来说跟这些员工就是跟我之前的企业比起来的话，可能多一点的温馨跟多一点的认识他们那个感情，但是这个越界方面，我倒觉得还倒没有这个大问题，因为我们只要说看一件事情，看一个问题，要对事，不要对人，这个就是我一个理念了，就是所以把握一个原则，对对对对对，就是把握一个原则，云飞呢会不会太像兄弟了？哥们，其实兄弟的话你还好，因为该骂的时候你就会要，哦对哦。很自然的骂嘛，你懂吗？因为男孩子对男孩子，所以女性方会，我们都会。不过大家都是大人嘛，所以谈话都是像大人一般的。在女孩子方面，所以你要稍微有点修炼，因为女孩子稍微比较容易创伤。有没有一次你觉得真的员工因为跟你太熟了，话讲到后来你觉得他有点过分？当然会啊。不过要是我们要的这一个culture， 就是说跟他们很同心协力有交流的话，我们自己本身做领袖的，我们一定要我所谓的再吞进去吧。我们要有雅量，对，我们心胸要宽大一点，而且我们也要教导他们，用采取不同的方式来跟他们解释。可能心理上不大舒服，不过你的表面上其实你要装成小小的跟他们谈。刚刚云飞说对待这个女性员工，还要特别谨慎处理啊，是不是有把曾经有过骂到哭的啊？骂到哭可能我不知道，因为我在电台里不好这么说。不过当然说女孩子心是虽然当然会比较软一点，所以只要普通交谈他们都会流泪啊，所以我们男孩子有时候会比较不好意思，他们在流泪的时候，所以我们会采取不同的方式啊。念华之前其实毕业后有到别家公司去工作服务了好几年后才回到自己的家族企业啊，为什么要做这样的一个决定呢？其实我倒觉得自己这一方面很感谢我父母，因为他们在我毕业之后没有特别给我施压说叫我一定要回来，所以当时的我就是自己做了一个决定，说自己觉得社会经验不够，工作经验不足，所以希望到外面去就是历练一下。那总觉得长期是有这个打算回来，但是自己本身是希望能够在外面先吸取经验，所以我之后就到了一个那个新加坡的经济发展局，也在一个瑞士的制药厂工作过。那之后我就觉得可能现在是时机了，就是自己能在公司做一点小贡献，
所以就那时候就决定回来。再回来是，包括云飞也是一样，两位老板都各自有很多的故事。故事，我们这里时间有限，就不详细说了，因为有个更好的平台让他们告诉大家。对，那就是《星期二特写我家老板》第四集，将在今天晚上8:30通过8频道播出，记得锁定哦。好，谢谢两位来到节目当中，谢谢，谢谢主持。观众朋友，欢迎大家到我们师承有约面部网页留言，你也可以浏览我们8频道新闻及时事节目的网站，重温我们的节目，还有观看网络独家视频。明天是星期三，师承有约，我们再会。再会。